我想快点回去吧，好好复习，不许多想啊。我真的不能留下来陪你吗？不行。晚安。晚安。完了，完了！怎么了，陆锦？我有个问题，希望你能善良一点的回答。刚才那口是难不难？善良，善良。还行。刚才那个是还行的难度吗？我求你做个人吧。陆景，借一步说话。哎，拿着。走了，走走走走走走了走了走了。哎呀，大兄弟，好人做到底，送佛送到西呗。干嘛？我快要装不下去了。奇迹天天让我带他做任务，我马上就要露馅了。所以呢？你明晚再帮我打进去呗。不行。为什么呀？我不带别的女生，我女朋友会不开心。好，好，好，我顾飞明发誓，绝对不会说出去，你女朋友绝对不会知道，行吗？哎，切，你还不如去买个褂。这是个好办法呀。
你真不打算告诉他？这能说吗？这又不是什么大事儿。可是我为了圆这个谎，已经撒了无数个谎了。我要是说了，会死无葬身之地的。那你这是答应了？不是。那是什么呀？我怕我再跟你说下去，会忍不住打你。听我一句劝，还是早点认错，好好坦白吧。嗯。说了半天，就一句有用，还是买个卦靠谱。哎呀，这顾飞明又来找陆景，你说他们会说什么呢？难道是顾飞明觉得陆景的女朋友比他好，后悔了？你想什么呢？当初就是你让我们觉得这陆景跟顾飞明那个什么，现在看来你简直有毒。当初我一定是洗澡水喝多了，才会以为何资金是顾飞明的。嗨，时间久了都成条件反射了，一下子都转不过弯来了。你们两个挤眉弄眼干什么呢？什么叫以为何自清就是顾飞明？误会，绝对是误会。你们俩之间就是单纯的友谊，纯的不能再纯的友谊。你今天必须把话给我说清楚了。事情就是这个样子的。今天这件事情，你们必须给我好好反省。陆景，你每天逼着我们早睡早起，天不亮就起床锻炼身体，我们已经受够了。你每天要让我们自习四个小时，不定期还得小考，我们比高三还累。你每天不允许我们玩手机超过一个小时，管得比我妈还严。哼，我们已经受够了你的压迫，我们今天要反抗。难道你们喜欢堕落？你少义正言辞的教训我们。你的把柄可是在我们手里哦。不可能。住手，上。陆景，陆景，哎哎哎，看这里，看这是什么呀？啊，这是什么呀？哎，你以后要是还敢这么对我们，我们就把你和梁晨的照片曝光，怎么样？